人才有类似情况，并且头骨受到了严重的撞击，但骨裂的情况不是很明显。看来死者生命最后一刻还戴着头盔，这样都还能被打成了骨裂，凶手下手的力度应该很大。细心的颠妹发现死者还少了一颗蛋蛋，他们找遍尸体所有的组织，发现了不属于人体组织的硅胶。看来死者生前在身上做了一个假蛋，通过这个假蛋上面的序列号，终于找到了死者全部的身份信息，才知道死者生前肯定是个活人，还有个好听的名字捞头。他是一名坐拥上百万粉丝的网红，每天都会参加稀奇古怪的极限运动，才会导致捞头全身上下留下各种创伤。而最近捞头突然喜欢了摇滚音乐，并参加了一期好声音的节目。很快辅警就闪现到节目组的现场，从有点靓仔的刁毛口中得知，捞头跟节目组的摄影师是个死对头。由于摄影师将捞头拍得不够靓仔，两人还当场打得你死我活的。之后摄影师被请到警局里喝茶，谁料摄影师有充足的不在场的证据，那时他正在西伯利亚的海边度假，所以摄影师有动机却没有时间。